这期网络维修案例说来你们也不信，我足足修了3天。开始为了找出故障原因来，我楼上楼下跑了800遍，愣是没有找出任何故障原因出来，搞得我躺了下来，不由得怀疑了人生。这网络到底啥故障哦？旁边人看我弄了半天，就问我，你到底会不会修网络？当时我也在想，我到底会不会修网络啊？原为这是一次很平常的网络维修，他们的网络状况是 WiFi 怎么都连接不上，电脑也全部没了网络。这种情况对我来说每天都会遇到的，以为不修半个小时就能搞定了，但是真的那么简单的话，我就不会修3天了。上到机柜我发现有一个飞行路由器和一个24路的交换机，下面还有2个小交换机，又是典型的没有标签，所以我也不知道这些小交换机是干嘛的，但它灯闪烁的厉害，就让我觉得这事情不简单。然后我又去了他们办公室那边，看看有没有什么收获吧。他们电脑目前是断网的，我查了下电脑 IP 地址，找到了这路由器后台，然后浏览器输入了这后台，却发现怎么进了水星的路由器界面，不应该是机房的这飞行界面吗？我以为这电脑是被水星路由器弄断网的，谁知道这个水星路由器就在它旁边。我看了下，原来这电脑的网络是水星路由器提供的，看来断网原因还是机房那边出了问题。于是我又回到了机房，我发现路由器是接到这个大交换机上的，旁边的白色小交换机也是接到了这个大交换机上，黑色交换机也是通过蓝色线接到了这个大交换机上。那我就用电脑接到大交换机上，看下网络到底怎么回事吧。谁知道电脑接上去了许久，愣是没有网络。于是我只能查看了一下电脑的 IP 地址，看看是获取到了哪个路由器的地址。谁知道我电脑愣是没有任何 IP 地址。这些闪得厉害的灯让我觉得可能在网络里面存在环路，才导致我电脑获取不到 IP 地址的。于是我把大交换机上面的全部线都给拔了，只剩下我电脑和路由器的线了。这回电脑总算是可以联网了吧？但是我电脑一样迟迟没有连接上网络不说，我查了下地址，一样是没有任何 IP 地址的，这就奇了怪了。我把那大交换机的线也拔了，我电脑直接插到路由器上，就不信不能上网。让我没想到的是，电脑依旧没有网络不说，一样连 IP 地址也没有给你。看来问题貌似找到了，应该是这个主路由器出了情况。于是我给它重启了一下，看下网络能不能恢复过来。没想到即使重启了，电脑依旧没有任何 IP 地址。这种情况我打算给路由器还原出厂的，但是在一些特殊的场所，不到万不得已，千万不能给它还原出厂。根据我对这路由器的了解，它应该是连网断的。既然没有 IP 地址，那么我就给我电脑设置一个 IP 地址，然后试一下能不能拼通这路由器。结果运气挺好的，还真的猜对了这路由器后台地址。于是我进了路由器后台，首先查看一下 DHCP 怎么回事，却发现 DHCP 被关掉了。难怪我电脑没有任何 IP 地址，我当时以为他们这里上网是需要手动输入地址的，所以我就把原来的线都接了回去。我给我电脑也设置了一个手动的 IP 地址，然后接到交换机上就可以正常上网了。我拼了下外网看数据，也是没有多大的波动，这也间接的排除了存在的环路故障。但是问题来了，办公室的电脑还是迟迟没有网络。于是我给路由器断电重启试一下，结果断电重启后依旧没有网络出现。于是我就把这主线给拔了，直接插到我电脑上，却发现我电脑是可以上网的，拼的数据也是正常的，那这条线是没问题的。于是我又把它接了回去，但是办公室的电脑依旧没有任何网络。看来这个办公室断网是水星路由器出了问题。我浏览器进入后台看了一下，这路由器怎么是自动获取联网的？这就让我不太明白了。既然主路由器都没有释放 IP 地址出来，那这路由器应该是手动输入地址才对啊，为何会自动获取？这个原因我没有搞明白。于是我就手动给它输入了一个 IP 地址，输入完毕后，办公室的电脑和 WiFi 又可以正常使用了。然后就是解决其他地方的 WiFi 连接不上的情况了。他们总共有4层楼，每一层都有一个 WiFi， 但是看到这种 WiFi 的时候，我当时就有疑问了，这种 WiFi 没有 DHCP 功能的，为何路由器还要把 DHCP 给关了？这样没有 IP 地址 WiFi 是不可能连接得上的。这又让我想起来了，办公室之前的路由器也是自动获取的，难道说有人进来过这路由器后台，恶意把主路由器的 DHCP 关了，就是想让这里全部断网？对呀，完全有这个可能，因为这主路由器的默认密码都没有改，随便懂一点网络的都可以进入后台随便修改东西。于是我把 DHCP 打开试了一下，没想到 DHCP 虽然打开了，但是 WiFi 依旧没有 IP 地址。这时候我把电脑接到大交换机上，看看什么情况的时候，结果电脑也一样没有 IP 地址。我当时已经确定路由器的 DHCP 是打开的，但是就没有 IP 地址。
可能之前的人还改了什么参数，导致没有 IP 地址放出来。于是我和他们沟通了下，反正都断网了，不如把设备还原出厂，重新调试一遍。他们也答应了。我在还原出厂重新调试后，电脑网络果然恢复了，但是不知道为什么网络总是时有时无的。于是我拼了下外网，打算通过看拼的延迟来判断目前网络的情况。我这里放慢脚步，教大伙怎么拼吧。首先我们摁 Windows 加 R 键，会跳出这个对话框。我们在这里面输入拼，按加空格，然后输入外网的 IP。我这里输入4个114，这个 IP 是江苏的 DNS 服务器。你们也可以输入网页，比如我们熟悉的百度。输入完后再空格，再输入复 T 指令。输入完成后点击确定，它会跳出这个界面来。然后我们看这行拼的时间，就可以看到我们和这外网的服务器响应的时间了。如果这个时间越短，就代表我们网络延迟越低。如果超过了100，或者像这样时间波动比较大的话，那就代表我们的网络是很不稳定的了。拼了一会后，却发现我在没有动任何线路的情况下，拼居然丢包了，这就意味着网络不稳定。于是我赶紧拼了下路由器的地址，看下内网什么情况的时候，却发现拼路由器也是超时的。那这个内网肯定有故障了。这种情况和网络环路很像。我当时以为是某条线存在了环路，所以我就开始拔线。我拔了一条线，拼还是显示超时，那不是这条线导致的。于是我又拔了第2条线，却发现拼它正常了过来，交换机的灯也闪得没有那么明显了。看来是第2条线存在了环路。于是我就把第1条线接了回去，给大伙看一下，我拔了第2条线，拼就再也没有超时了。看来就是这条线出现了环路。但是我打算再接上去，给大伙直观看一下拼的变化的时候，却发现接上去了，拼怎么一直都没有超时了？没理由啊，这网络怎么又自己好了？可是我已经把这条线接到了大交换机上啊，而且这个交换机的灯也开始了爆闪，按理说拼应该会直接超时啊。于是我又把那条线给拔了，发现交换机的灯又没闪得那么厉害了，但是这个时候拼居然超时了起来，没理由啊，这条线早被我拔了，看来导致网络波动的还不是这条线。于是我就把它接了回去，谁知道一接了回去，拼又超时了，看来这条线还是有点问题。正当我要拔的时候，拼它又自己好了，这是什么情况？正当我一脸懵逼的时候，我发现我电脑又断网了不说，连 IP 地址也没有了，看来这里面还是某条线出了情况。于是我把交换机上面的全部的线都给拔了，就留下我电脑和路由器的线。这时候我电脑的网络又自动恢复了过来，我又把全部的线挨个接了回去，打算看接哪条线拼会超时。但是奇怪的是，我把线全部接完了，拼居然是一直正常的，没有超时不说，而且我的电脑是可以正常上网的。我以为网络好了，但是 WiFi 依旧连接不上，这故障就把我整懵了。既然 WiFi 一直连接不上，那我就换一个思路，搞清楚这些 WiFi 是哪个交换机负责的。我当时怀疑这个交换机是负责 WiFi 的，于是我把它电给拔了，然后去看了下 WiFi 的灯，果然和我猜想的一样，拔了电的交换机，这个 WiFi 的灯果然灭了。那这个交换机就是负责 WiFi 的了。但奇怪的是，我用电脑接上这个交换机是可以上网的，为什么 WiFi 也接到上面，连 IP 地址都没有？这解释不通啊！更加奇怪的事来了，我电脑又毫无征兆的没网了。于是我直接拔了这交换机的主线，直接接到我电脑上有没有网络的时候，哪成想连蓝色的主线一样没有网络。我以为是这条蓝色线出了问题，于是我换了一条线重新接我电脑上，没想到的是，别说上网了，连 IP 地址都没有。我电脑可是接到这大交换机上的，这大交换机怎么又没 IP 地址了？于是我又把电脑接到路由器上试了下，没想到一接到路由器上，电脑又可以上网了。这是什么故障？为什么总是莫名其妙的突然就没了 IP 地址？于是我只能去路由器里面看一下了。直到我在路由器的运行日记里面发现了这个攻击警告，涉嫌 UDP 攻击，来自于 192.168.0.105， 该不会是这个原因导致的吧？我于是就开始拼这 IP 地址，发现它那延迟有点不对劲了。好在线不多，我拔了蓝色线的时候就发现它超时了，我再接回去拼又通了。看来这个 UDP 攻击在这个交换机上，于是我每拔交换机上面一条线就看一下拼，直到我拔到第5条线的时候，拼就开始超时了。那这条线另一头又是连接的什么设备呢？我当时以为是 UDP 攻击导致网络故障的，但是我明明已经把这线给拔了， WiFi 依旧连接不上，看来问题还是没有找到。由于整个维修过程实在过于漫长，当时拍摄设备也没有电了，只能被迫第2天再来一趟了。接着上一期讲，
我在路由器里面发现了 UTP 攻击，在经过一番查找后，最终锁定了这 UPT 攻击在这条线上，于是我把它给拔了，但是网络依旧没有恢复过来，当时拍摄设备也没电了，于是只能明天再过来一趟了。到了第二天，我首先来到了办公室，问他们网络怎么样了，他们和我说，自从我昨天给路由器设置了静态地址后，网络就再也一直没有出现了问题，但是这些 WiFi 依旧连接不上。然后我又回到了机房，我打算用电脑接到大交换机上，看看目前网络怎么样了。结果电脑接上了交换机，不出意外的一样，电脑没有任何网络。于是我查看了一下电脑 IP 地址，结果和昨天的症状一样，电脑没有任何 IP 地址。于是我电脑跳过这些交换机，直接接到路由器上试一下，看看能不能上网。让我没想到的是，一接上去后，电脑就有网络了， IP 地址也显示了出来。其实这个时候故障点已经很明显了，但偏偏这种故障我是从来没有遇到过的，所以我一时不知道从何下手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这些监控也是接到这些交换机上的，但是不管你怎么折腾，监控貌似从没有任何影响。现在的情况依旧是 WiFi 连接不上。这时候我电脑在接回交换机的时候，却发现我电脑又可以上网了，但是我啥都没有做啊，网络怎么又自己恢复了？当时我就怀疑这些网线另一头是不是接了什么设备，把整个网络给扰乱了。毕竟路由器之前还检测出了 UDP 攻击，我把昨天带有 UDP 攻击的网线再接回了交换机，看看网络有什么变化的时候，却发现这 UDP 攻击居然莫名其妙的消失了，它最后出现的时间永远定格在了我昨天拔线的时候。我又试了下拼这个 IP 地址，却发现这个 IP 再也拼不通了。这我就更加好奇这条线的另一头到底接的什么样的设备，于是我就用寻线仪开始了寻血之旅。由于找线过程实在过于漫长，这里我就跳过了。当时我以为这条线会接到某台电脑上，后面我找到这条线，它居然是接到1楼的 AP 上的。但是我拆下来的时候，我发现它的 MAC 地址和路由器记录下来的攻击地址压根就对不上。于是我就用 MAC 小瞄器来把整个网络扫一遍，我挨个对比了列表里面的每一个 MAC 地址，却发现那个带有 UDP 攻击的地址却凭空消失了。但是为了保险起见，我还是将这个地址放进了路由器的黑名单。但即使拉黑后，一样是解决不了 WiFi 连接不上的问题。我当时拿1楼拆下了 AP， 插到了机房的交换机上试了一下，看看能不能连接得上。结果我手机都贴到 AP 上面了， WiFi 依旧连接不上。但是我用电脑接到这交换机上是完全有网络的，拼也是正常的啊，为什么 AP 接到上面连 IP 地址都没有？我以为是这个 AP 配置出了问题，于是我进入了后台，把 AP 还原出厂试了下，没想到即使还原出厂了， WiFi 依旧连接不上。这时候我就拔了路由器连接大交换机上面的线，让路由器直接插在这黑色交换机上，我就不信还不能上网。结果接上去后， WiFi 居然可以连接得上了。我打开了抖音刷会视频，证明它是有网络的。这位叫这部电影，这个杀人犯从报纸下面掏出手枪。这时候我又把路由器的线给拔了，接回大交换机上，然后黑色的交换机也接回了大交换机上。但接回去之后，却发现现在 WiFi 怎么又连接不上了。这个时候大交换机上面只有3条线，10号线是路由器的，14号线是黑色交换机的，那这个7号线肯定有问题。好在白色交换机的线被我拔了，所以就暂时排除了这个交换机带来的故障。于是我就把白色交换机接了回去，我再把7号线给拔了，看看 WiFi 会怎么样。谁到这会 WiFi 连接是异常的慢，我足足等了20秒才连接上 WiFi。连接后我打开抖音试了下 WiFi 有没有网络，这么看来是7号线出了问题。这时候我再把7号线接回去，看看 WiFi 还能不能连接得上。没想到7号线接回去了， WiFi 居然可以秒连上不说，一样刷视频是没有任何问题的，这就更加奇怪了。合着我来来回回啥都没干， WiFi 就自己好了。正当我一脸懵逼的时候，我电脑怎么又断网了，而且连 IP 地址也没有了。我电脑可是和 WiFi 在一个交换机上啊，这就奇了怪了。之前我电脑是可以上网， WiFi 就连接不上，现在 WiFi 可以用了，我电脑又断网了，没理由啊。这下就把我带到了死胡同里面。于是我只能继续搞清楚这些线的另一头到底都连接着什么设备。1楼的线已经被我找到了，接下来就搞清楚楼上的3个 AP 的线了。这找线的过程实在过于狗血，
反正我在这个环节耗费了我大量的时间，如果加上这些镜头的话，那么视频就太长了，我也怕你们被这些线路绕晕了，所以这个过程就被我删减了。反正经过一段长的时间找线，2、3、4楼的 AP 线总算是被我搞清楚了，但是2楼的 AP 为什么会接到这大交换机上？这大交换机并不具备 PoE 功能，为什么会这样接呢？我就不明白了。难怪我去2楼的时候 WiFi 信号总是弱得很，原来2楼的 WiFi 一直都没有通电运行。然后3楼、4楼的 AP 是接到这个黑色交换机上的 AP 的线搞清楚了，我把这些 AP 线给拔了，至于剩下的这5条线就是5个监控的。但是另外负责5个监控的交换机又刷新了我的认知，开始我以为这是普通的交换机，没想到它背后写的 PoE 交换机，我当时都怀疑这厂家是不是贴错了标签。我半信半疑的拿 AP 接上去试了下，我操 ，AP 居然亮了！要不是我亲眼所见，我都不相信这玩意居然还是 PoE 交换机。看来还是我从业时间太短，连塑料壳的 PoE 都没有见过。这交换机上面的线我也搞清楚了，1号口是接到大交换机上的，2号和3号口其实是一条网线，但是被分成了2条使用，他们一条分别负责1个监控，另外一条负责4个监控。至于剩下那条不亮的，我就没有管了。然后大交换机上面的线，我也和大伙再说一下。1号灯是那个塑料的 PoE 交换机，10号灯是连接路由器的，14号灯则是这个黑色交换机的。至于那神秘的7号灯，原来是接到监控室的这个小交换机上的。这小交换机上面2条线，一条是接到录像机上，另一条是接到我不认识的设备上的。但是就算每条线都被我搞清楚了，我还是没有发现任何问题。没办法，只能放大招了，开始抓包分期。我们看到了这些 ARP 是路由器发出来的，问题不大。然后我在统计里面查看了 PPS， 确实没有发生任何还路的迹象。但是我在数据包里面发现有大量的 DHCP 属于未响应状态，究竟是什么原因导致的呢？这个我就真的不知道了。结果1天又过去了，我只能被迫回去。到了晚上，我和这大神聊了我的遭遇，没想到他说他早些年遇到过这种情况，不但解决了，还做成了视频案例。但是他的视频实在是过于专业了，所以他的视频我就不完全播出来了。有兴趣的小伙伴可以去看看他完整版的视频，我这里给大伙翻译一下他到底讲了什么故障吧。原来就是 DHCP 的交互出了问题，再通俗易懂的讲的话，就是交换机坏了，但是又没有完全坏，这种情况属于极其罕见的。当我听到了答案，才知道原来交换机还有这种故障。在我认知里面，交换机要么亮，要么不亮，难怪这种故障放在我面前，我都不认识它。这也就解释了办公室的路由器被我设置成静态后，网络就可以一直使用的原因。还有监控也不需要任何 DHCP， 所以是不会受任何影响的。要不是这位大神分享案例，估计我至今都不知道其原理。看来我的实战经验又更加的丰富了。感谢大伙一路观看到此。说来你们也不相信，我就只是找条网线而已，结果他们的网络就全体瘫痪了。此视频为证，他们网络瘫痪真的不是我干的。这需要维修的是这个拍片机，他们说一夜之间除了这台电脑还能打开软件外，其他的电脑一概都打不开了。既然这电脑还能正常使用，那么我就查看一下这电脑 IP 地址是多少。我在这里找到了它路由器的后台地址，于是打算进入后台看看什么情况先。没想到输入了地址后，愣是无法访问路由器的后台。于是我打算拼路由器地址的时候，却发现曾有人拼过这个地址。我好奇了拼了下，没想到居然拼通了。那这个地址是干嘛的呢？后期会讲到。我后面又拼了下路由器地址，发现居然拼不通，难怪无法访问后台。然后我又准备下楼看一下楼下的电脑目前什么情况。我随便来到一个房间电脑面前，试了下，软件果然是无法打开的。然后我准备看一下这电脑 IP 地址是多少。在这之前，大伙记得这里，这电脑是有网络的。我看到了电脑的网关和楼上是一模一样的，于是我又用浏览器输入网关地址，看看能不能进入后台。结果这次就进去了，而且进了飞星的后台。然后我又去看了第2台电脑，看看还有没有什么其他的收获。当我查询 IP 地址的时候，让我担心的事果然发生了。我看到这台电脑的网关和之前2台电脑不匹配，这下麻烦了。这就意味着这个网络里面有2级路由器存在。于是我进入后台看了一下，这网关是哪个设备的，结果进到了 TP 路由器后台。然后我又回到了2楼，查看一下拍片机的线路是接到哪个设备上的。经过我一路的追踪，
发现网线是通到这电脑后面的，于是我就把电脑主机搬了出来。但是搬出来后却发现，拍片机并不连接到这台电脑上。我后面顺着蓝色线抽出来了一个交换机，上面还有一条黑色的线。原来拍片机的线是接到这个交换机上的。我看了下交换机，看到白色线不亮的时候，故障原因就被我给找到了。原来1楼全部的电脑是靠这白色线访问拍片机的，看来2楼的网络也是靠这白色线提供的。难怪我在这里无法访问路由器后台。那我刚才拼通的神秘地址应该就是这拍片机的地址了，想必这线另头出了什么问题。于是我就拿寻线仪出来，开始了寻线之旅。我首先来到了1楼，不过下楼的时候发现这里有个弱电箱，我看它是被胶布给封住了，我就优先去飞行路由器那边试一下。我找寻了一圈，发现网线并没有通到这里。然后我又回到了楼梯口的这个热电箱，我拆开胶布，打开了热电箱，这里果然有交换机。于是我就开始了找线。结果寻了半天，愣是没有任何反应。我又把全部的线给拔了，挨个试了一遍。还是没有反应，看来那条网线也是不通到这里的，我只能把线给接回去了。然后我又问了下前台美女，其他地方还有没有网线？哎，美女方便吗？我找不到那条线，所以还有哪个地方有路由器或者交换机？这个地方我找过了，这个地方我也找过了。看看有没有？这里面吗？哎，这个小房间，这里你看看有没有？如果没有的话，我就真不知道在哪里了。你看看这里吧。哦，这里还有一个。我看了一下，这里居然还有这么多网线，于是我又开始用设备寻线。让我没想到的是，找了半天，居然还是找不到。网线虽然写了标签，但这些标签毫无参考价值。既然1楼找不到那条线，那我就回2楼看看这网线到底是通向哪里的。结果我一路顺着网线，发现它是通向墙壁里面的，那么这个线索也断了。当时我脑海里就突然想到，我翻了2个热电箱，1个路由器，为何偏偏没有见到光猫的影子？对呀，他们光猫肯定还有设备存在。于是我又问了下前台，你这边那个电线的光猫在哪里了？电线吗？电线的光猫在哪里？电线的光猫是什么东西啊？宽带在哪里？好像以前也有人问过，这个开关在哪？那个开关在哪？那宽带在哪里？我唯一记得就是这里一个。这个是路由器。那个没有吗？那个箱子里面。那个箱子2个箱子我找过了没有？里面是不是还有一个？这里没有。你去看一下，有人睡觉的人。然后前台美女把我带到了另一个房间。我一进来这个房间，看到这些丢失的监控，就让我有一种不好的预感。我在旁边又发现了个路由器，真的是怕这些网络构架了。但是奇怪的是，我在这里也找了一圈，2楼的线也是没有通向这里的，依旧没有看到光猫的影子。于是他们又带我去了另一个地方。这边还有一个。我的妈呀，这里也来个路由器，还嫌网络不够乱吗？但是依旧没有看到光猫的影子。难不成这光猫长腿不成？只要它在，就没有找不到的设备。于是我里里外外把每个角落都翻了一个遍，结果还真的是找不到这光猫。但是有个地方很可疑，我早对这里面怀疑了很久了，这里面肯定藏了光猫。于是我准备打开门进去好好检查一番。哇，好帅啊！大伙别看了，里面什么都没有，真的啥都没有。后面实在找不到光猫，他们电话打了好多个，终于问到了光猫的真正位置。这个就是靠近厨房那个，这个。那个不是你们放医疗垃圾吗？藏在里面，那不是后面有个后门吗？然后缩进去，里面不是气泵吗？那不是在另外那边是吧？我在另外那个厕所那边是吧？是在医疗垃圾那边。对，就是医疗垃圾那个，不在厕所，哪里在厕所？哦，在里面。看到不？看到了。看到了，那你先忙喽。我进来后，果然在光猫旁边再次发现了交换机。
于是我用寻星语找了下，让我没想到的是，2楼的线居然也不是通向这里的。那这条网线到底通向哪里呢？3台路由器，4个公猫都被我找到了，唯独就找不到这条线是通向哪里的。就在我一直埋头找线的时候，不知道什么情况，他们网络就突然全体断网了。刚才的网络还好好的，我可是啥都没干哦。得了，拍片机还没有修好，现在改成先修网络了。我来到了主路由器旁边，看到了万口的灯忽亮忽灭的。由于这个镜头没有拍到，我换一个镜头，大伙注意看，这种情况不是路由器坏了，就是网线坏了。但是不管哪个坏都是要命的，要是路由器坏的话，说不是我干的，他们也不相信啊。毕竟我过来之前，他们网络是可以用的。要是网线坏的话，那就更惨了。一般网线断了1、2星还有的救，他这里直接来了个4星，那还救啥哦？准备跑路吧。但是小胡我像是跑路的人吗？我只能回到光猫旁边重启试一下。结果重启完毕后，万口的灯彻底没有反应了。这种情况我想一下，不管是设备坏还是网线断，怎么算都亏啊。这时候我突然想起我家里还有急事，让他们找下其他师傅过来修一下。至于后面来的师傅，希望你自求多福吧。